投资一粒骰子一次观察出现点数，若令 A 为投资出奇数点的事件，B 为投资出一点的事件，C 为投资出偶数点的事件。第一小题，A 的余事件 A prime，我们先求 A，A 的话是奇数点，所以是一、三、五，所以 A prime 跟它刚好就是二、四、六。第二小题，A 与 B，A 与 C，B 与 C 是否为互斥事件？首先我们可以知道 A 是135，B 的话是1.1，C 的话偶数点2、4、6，所以 A 与 B 是不是互斥的？因为 A 交集 B 等于一，那 A 与 C 是互斥的，因为 A 交集 C 等于空集合，B 与 C 也是互斥的，因为 B 交集 C 等于空集合。